你们做丈夫的爱你们的妻子，正如基督爱教会，为教会舍己。各位弟兄姐妹平安。我们的神是蛮有能力的神，就算在疫情当中，他还是作王掌权的神。我们不要害怕，因为他是蛮有能力的神。我们一起来敬拜他，哈利路亚！我的盼望就在耶稣基督里，在你里面满有平安。生命泉源就在耶稣基督里，有主在我里面活着。我们一起来宣告：我宣告，在我里面的，比世上一切更有能力。我不属这世界，我高举耶稣的名。我宣告，在我里面有活水涌流，满有能力。有耶稣在我里面活着，我勇敢站立。来了，弟兄姐妹，邀请你们从座位上站起来，我们一起来宣告，一起来赞美。我的盼望就在耶稣基督里，在你里面满有平安。生命泉源就在耶稣基督里，有主在我里面活着。我宣告，在我里面的，比世上一切更有能力。我不属这世界，我高举耶稣的名，一起来大声的宣告。我宣告，在我里面有活水涌流，满有能力。有耶稣在我里面活着，我勇敢站立。我宣告，在我里面的，比世上一切更有能力。我不属这世界，我高举耶稣的名。我宣告，在我里面有活水涌流，满有能力。有耶稣在我里面活着，我勇敢站立。有主在我里面，没有惧怕能战胜仇敌。有主在我里面，没有惧怕还得胜。再次有主在我里面，我没有惧怕。有主在我里面，没有惧怕能战胜仇敌。有主在我里面，没有惧怕还得胜有余。我宣告，在我里面的，比世上一切更有能力。我不属这世界，我高举耶稣的名。我宣告，在我里面有活水涌流，满有能力。有耶稣在我里面活着，我一起来再大声的宣告。我宣告，在我里面的，比世上一切更有能力。我不属这世界，我高举耶稣的名。我宣告，在我里面有活水涌流，满有能力。有耶稣在我里面活着，我勇敢站立。有耶稣，有耶稣在我里面活着，我勇敢站立。哈利路亚！好，让我们再一次来做得胜的宣告。好了，让我们对主充满信心，让我们在这个疫情当中也充满信心，不要害怕，因为我们有主在我们生命中。哈利路亚！星星看见流奶与蜜之地，星星跟随与主活主带领。甩开不信，只宣告你的话语，在巨人面前得胜又得胜。盼望能力
都因耶稣的名，平安喜乐，无人能够夺取。在敌人的面前，你为我摆设筵席，这是我得胜的宣告。星星看见流奶与蜜之地，星星跟随宇宙火主带领，甩开不幸之宣告你的话语，在巨人面前得胜又得胜，盼望能力都因耶稣的名，平安喜乐无人能够夺取。在敌人的面前，你为我摆设筵席，这是我得胜的宣告。一起来做得胜的宣告。我要得胜的胜宣告，应许祝福降临到。我要得胜的胜宣告，荣耀恩再次得胜的宣告，我们一起来拍手。我要得胜的胜宣告，应许祝福降临到。我要得胜的胜宣告，荣耀恩典降临。我们一起来做得胜的呼喊。我要得胜的胜呼喊，耶稣你为我征战。我要得胜的胜呼喊，忧愁惧怕，让我们举起手来一起向神呼喊。我要得胜的胜呼喊，耶稣你为我征战。我要得胜的胜呼喊，忧愁惧怕都逃跑。我要高唱哈利路亚，天天赞美，天天唱。我要高唱哈利路亚，我要唱。盼望能力都因耶稣的名，平安喜乐无人能够夺取。在敌人的面前，你为我摆设筵席，这是我得胜的宣盼望能力都因耶稣的名，平安喜乐无人能够夺取。在敌人的面前，你为我摆设筵席，这是我得胜的宣，就是在敌人面前，你为我摆设宴席。在敌人的面前，你为我摆设宴席，这是我得胜的宣告。哈利路亚！让我们用掌声献给在我们的天上父，因为我们都已经得胜了。哈利路亚！阿们。深爱着我们。哈利路亚。美的宝血为我而流，每个心房为我承受。恩典如海，四面环绕，失望羞愧时，你仍拥抱着我。
血为我流，每个心房为我承受，恩典如海，四面环绕，失望羞愧时，你仍拥抱着我。主耶稣，你永远如此深爱着我，十架上钉痕的手保住我，你永不放弃我。主耶稣，你永远如此深爱着我，无论是生命或死亡，痛苦患难逼迫，都不能叫我与你爱隔绝。你的宝血为我而流，每个心房为我承受，恩典如海，四面环绕，失望羞愧时，你仍拥抱着我。主耶稣，你永远如此深爱着我，十架上钉痕的手告诉我，你永不放弃我。主耶稣，你永远如此深爱着我，无论是生命或死亡，痛苦患难逼迫，都不能叫我与你爱隔绝。长阔，何等高深，天地多高，你爱多浩大，无法测度，永远无尽头。我要张开双手来领受，何等长阔，何等长阔。天地多高，你爱多浩大，无法测透，永远无尽头。我要张开双手来领受。主耶稣，你永远如此深爱着我，十架上钉痕的手告诉我，你永不放弃我。主耶稣，你永远如此深爱着我，无论是生命或死亡，痛苦患难逼迫，都不能叫我与你爱隔绝。主耶稣，你永远如此深爱着我，十架上钉痕的手告诉我，你永不放弃我。主耶稣，你永远如此深爱着我，无论是生命或死亡，痛苦患难逼迫，都不能叫我与你爱隔绝。无论是生命或死亡，无论是生命或死亡，痛苦患难逼迫，都不能叫我与你爱隔绝。
主耶稣，谢谢你，你永远如此深爱着我们，即使我们人类背离你的心意，远离你的恩典，你依然用你的宝血为我们而流，为的就是要让我们回到神施恩的宝座面前，可以坦然无惧，可以大大张口，可以不断的祈求。主耶稣，我们谢谢你，这恩典何等的长阔高深，让我们原本不配的，可以因着你的宝血来洗净我们，让我们配得主你的恩典。谢谢主耶稣，在这样的一个世代，我们面对很多这些的无奈，面对这些的疫情，人类束手无策，人知道要屈服在神你的权柄之下，人不再骄傲，不再自大，恳求你怜悯这个世代。主，求你释放我们的灵，可以得自由，因为你所赐的圣灵在哪里，哪里就要得自由。即使是面对这些死亡跟恐惧，主，你的爱永不离开我们。谢谢耶稣，每次我们透过这样线上的祷告，求你也施恩赐福进入到每一个家庭。当我们弟兄姐妹在线上开口向你来祈求，向你来祷告的时候，主，你就打开天上的府库，驯服在我们弟兄姐妹每一个家庭。凡求告你的，你必要应允。主，谢谢你，透过你自己的话语，让我们知道你是爱我们的。即使是我们成为羞愧的，我们犯罪背离了你，你还是深爱着我们。谢谢耶稣，敞开我们的心灵，帮助我们能够明白你的话语，照这样遵行，成为蒙福的人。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们。弟兄姐妹，大家平安。线上的弟兄姐妹，我们要一起来祷告哦。在祷告当中，我们要来思想上帝的话语，来帮助我们能够明白神的名。我们过去有读过上帝好多的名字，他的名字的意义带有可能医治，带有供应，带有他成为我们的牧者等等。那今天我们要来看这个字在希伯来文叫以序，就是丈夫的意思。那特别是上帝透过先知何西阿，让他的百姓在背离，就好像不洁的妇女一样，远离了她的丈夫。但是这个以序，这个丈夫在表明这位主，这位上帝，他不管他的夫人是怎样的背离他，他还是依然深爱着他。在希伯来的经文里面，这个巴虽然通常用在指迦南人，他们否佑之神就是好像在讲巴力这样那他原来的意思也是有这样的一个丈夫跟主人的意思。那特别是在以赛亚书还有耶利米这个先知书里面，他也用这个字来形容这位神，这位上帝是他指明的以序，就是丈夫。那虽然我们没有像这位神这位爸这样祷告，但是我们向这位神来祷告的时候，他是最完美的丈夫，他要帮助我们，他要供应我们他要呵护我们，让我们在生活当中得到供应，得到保护。那不论就像何西阿所说的，他的太太如何不忠在他的面前，他都不会跟他的妻子离异这是在旧约里面何西阿或者是以赛亚书里面所提到的关于这位神是怎样的一位，跟我们什么样的关系。那在新约里面，其实耶稣也
介绍耶稣的时候，也称他为好像是新郎一样哦。那教会或是我们就成为他的心腹。好，那我们要透过何西阿书的第2章16、17节，还有几节的经文，我们要一起来看，这位神是怎样的神？我们一起来。耶和华说：“那日你必称呼我伊须，不再称呼我巴力，因为我必从我民的口中除掉诸巴力的名号，这名号不再提起。我必聘你永远归我为妻，以仁义、公平、慈爱、怜悯聘你归我。”也以诚实聘你归我，你就必认识我耶和华。在刚才的经文里面谈到伊斯，其实就是希伯来文的以序，就是丈夫的意思。那我们要归属于他那这些经文里面说要用诚实来聘你归我那这个认识，其实在圣经里面常常用，好像同房，好像那种亲密关系，就是在表达我们跟这位神这样的关系。好，弟兄姐妹说，我们认识的这位神，就好像深爱着我们，不管我们变得怎样不忠，他还是不愿离弃我们，他就是爱的源头。所以我们要来赞美他。在前面说，因为他不是权力、知识或是财富，但他是爱。第3行，我要邀请大家用这几行来做祷告，一起来。主啊，我们灵魂的爱人，请再次呼召我们，唤醒我们对你的爱，仁慈地接纳我们。我们永远赞美你。你是我信实的主，阿们。他是我们灵魂的爱人，他要再一次来召唤我们，唤醒我们对神的爱。所以我们要赞美他，我们要感谢他，因为他是信实的主，他是慈爱的主。所以弟兄姐妹，你想到这位神是怎样的神？慈爱、信实、公义、怜悯等等，是爱你的，不离弃你的，供应你的，医治你的等等，好不好？我们这时候开口同声来祷告，开你的口，赞美赞美，神的能力就充满在我们当中。我们开口来同声祷告，哈利路亚！主，我们赞美你，感谢你，因为你是如此深爱着我们。主啊，你是我们在灵魂的丈夫。主耶稣，你深爱着我们，爱到愿意为我们死在十字架上。主，谢谢你，谢谢你。主，你是看顾我们的，护卫着我们，你不离弃我们。主啊，你是信实的，你忠实在你跟我们之间的关系。主啊，帮助我们，让你的仁义、公平、你的慈爱、你的怜悯，让我们回归来到主你的面前。主，谢谢你，赞美你，因为你的慈爱直到永远，你的信实直到万代。主啊，我们透过线上，我们一起来赞美你。主啊，你是创造的主，主啊，你是施恩的主，你是创新的主，你是怜悯的主。主啊，你是赦免我们的主，你是为你敬畏你的预备各样丰丰富富恩典的主。主啊，你是听我们祷告的主，主啊，你是查验我们心思意念的主。主啊，谢谢你，谢谢你。主啊，我们将一切的赞美都归给你，赞美都归给你，谢你来悦纳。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你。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你。谢谢你今天再次向我们表明你的爱。主啊，刚才读的这段经文，主啊，我们心里真的是难受。主啊，原来我们是那背叛你的，原来我们是那个背对你的，甚至主，我们是捅你一刀的。主啊，你上十字架的时候，主啊，不只是这一些人
要你使主，我们也再定你一次十字架，因为主啊，你定十字架的时候，我们在哪里？我们可能是背对你，我们可能逃亡，主，我们可能不在你身边，甚至唾弃你。我们用我们的行动，我们用我们的行为，我们所思所想，我们与神与人的关系，主，我们背你，主，我们就是那么不配。但是主，你仍然看我们为宝贝，因为你是永远不会改变。主啊，你用你的慈爱，你是守约施慈爱的主。Amen。主啊，你的定恒手如今就是现在。主啊，你向着主你的儿女们伸出你定恒的手，再一次来证明那恩典的记号。每一滴血都是你为我们流，因为本来是我们该死的，本来是我们该付出代价，但是主啊，你却为我们上了十字架，你受刑罚使我们得拯救。主啊，使我们得平安。主啊，你受的这些苦，你使我们可以得医治。主，我们谢谢你，你这么爱我们。主啊，你永远不会改变，使我们有那个价值感。不是我们是谁，乃是主，你天天提我们的名。主啊，你为我们来祷告，说孩子，我的亲爱的，回来吧。不管你今天在哪里，不管我们的心如何，我们的主，我们的爱人，我们所亲爱的主，用他的爱来保抱我们。他再次向我们伸出手来说，孩子，我的爱人，回来吧，回到主的教会，因为教会就是主的心腹。回来吧，不管遇到什么样的困难，不管我们今天的光景如何，我们的主就是光。我们在那黑暗中有了主的光，我们就感受到主的温暖，我们感受到那个盼望。是的，主，我们谢谢你，谢谢你在这个时刻，在这最黑暗的时刻，却是主你显现你大爱的时刻。在这个时刻，主啊，就是要荣耀主你名的时刻。主啊，我们谢谢你，因着你的爱，主啊，我们有盼望；因着你的爱，主啊，我们可以有力气，我们就是回转来归向你。主啊，因着你的爱，主，我们要说，主啊，救我们，主啊，帮助我们，因为我们已经没有办法了。主啊，赦免我们，谢谢你有赦罪之恩，叫我们知道，主，你是主，你是爱我们的最亲爱的丈夫，我们的爱人。只有你明白我们，只有你懂我们，只有你支持我们，只有你可以成为我们生命中的引导。因为你知道现在在不管什么地方，有很多你所爱的世人现在已经不知道该如何是好了。但是主，你给人一条路，一条生路。谢谢你爱我们，你也拯救我们，谢谢你给我们盼望。我们这样祈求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在感谢跟认罪的当中，我们一定要知道我们跟神之间的关系。透过今天的主题名字的含义，神对以色列这样的一个热爱的表现，透过他的身份以序，这样的一个丈夫透过这样的一个关系，象征他跟人之间那种理想完美的关系。他是一个完美的丈夫，他透过他的爱，透过他的饶恕，透过他永恒的信实，透过他好像供应他的妻子这样的一个足够的供应，并且他保护他的子民。我们在旧约的圣经里面常看到，当这些子民背离神，但是他还是饶恕，他还是保护他们，他还是让他们回转来归向他。这样的以一夫一妻的婚姻来作为神跟他子民之间的关系，也在新约当中更强烈的表达启示耶稣的爱。他是深爱的教会，就是你我，他愿意为我们舍命，成为那个牺牲的新郎。
所以我们成为他的子民，成为他所爱的，我们最大的一个使命就是要成为他的心腹，是成为他忠实的心腹，忠心的心腹，是爱主的心腹。所以弟兄姐妹，我们透过这些的经文，我们一起来念来。我必聘你永远归我为妻，以仁义、公平、慈爱、怜悯聘你归我，也以诚实聘你归我，你就必认识我耶和华。我们要感谢他愿意主动的跟我们亲近，我们要感谢他用爱来护卫着我们，我们要感谢他愿意饶恕我们。当我们认罪悔改的时候，因着神他主动的爱，主动的赦免，满足他的公义，也满足他的慈爱。所以圣经说，我们若认自己的罪，神是信实的，是公义的，必要赦免我们的罪，洗净我们一切的不义。我要邀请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祷告，一起来感谢他的慈爱，他的信实，他好多的属性施恩在你我当中，他愿意我们常常亲近他。我们恳求神怜悯赦免我们，好像这个妻子背叛丈夫，对我们不忠实，我们恳求神来怜悯，没有按照他的心意而行。开口同声来祷告，弟兄姐妹，我们开口同声来祷告，我们求神施恩赐福，我们感谢他，主啊，谢谢你再次透过你的话语说，只要你认我们的罪，主啊，你是信实的，感谢他接纳我们，成为他的心腹。主啊，我们在许多软弱的时候，主啊，我们离了你，但是主你就是挽回我们，主啊，你用你的大爱，主你用的慈爱，主啊，你来饶恕我们，你来主谢谢你，谢谢你，使我们回到主你的家中。让我们能够回转归向你，因为你张开你慈爱的手来保抱我们，迎接我们。主啊，谢谢你，你带领我们进入到你的内室，带领我们进入到你的至圣所，因为你已经把那样的一个隔阂除掉了。因为主你是那赐福的源头，主啊，你是那一切恩典的主，主啊，在你有满满的心意是要来赐福，谢谢你，谢谢你，我们要感谢你，也感谢你的赦免，赦免我们能够好来到你的面前。爱我们的主，你说爱情大水不能熄灭，众水也不能淹没。若是有人要拿什么来换，主啊，你对我们的爱就是无可取代。主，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我们来到你的面前，主，你是我们的主，你是我们唯一的主。你也用如同丈夫和妻子的关系，表达你对我们的爱有多么的深刻，有多么的强烈。主啊，在你的话语当中，句句都是应许，但主，我们很多的时候用我们自己的定义来以为这是爱情。主啊，不论是亲子的爱，不论是友谊的爱，不论是两性的爱，主，在你的里面，主，我们很多的时候都不够认识主你的爱。主，谢谢你透过今天你在哥林多前书说的经文里面，主，你教导我们什么是爱。主，你对我们的爱是恒久忍耐。主，你对我们的爱是有恩慈，不嫉妒。主，你对我们的爱是不自夸，不张狂。主，你对我们的爱在你的里面成就我们，使我们得以完全。主，很多时候我们以为我们要求神10分的爱我们，100分的爱我们，100倍的爱我们。主，但很多的时候我们心中却没有爱。主，我们要来到你的面前，再次的恳求主来帮助我们。你看见我们的缺乏，主，你看见我们的需要，主，你却不计前嫌，邀请我们回到你的面前。主，你用你的话语告诉我们，
主啊，你要我们将你放在心上，如同印记；将我们放在手臂上，如同戳记。主，你要我们到哪一个地方，主啊，都要想起主你与我们同在。主，谢谢你的恩典是如此浩大。主，你更是愿意委身在我们的关系里面。主，这关系是非常私密亲密的关系。主，这关系也是你对教会的应许。主，你是我们的头，你供应我们，你与我们同在。主，我们要转向你，我们去哪里找一个这么爱我们，爱到不计一切代价，为了要救赎我们的神？主，我们去哪里找一个在这样疫情严峻当中，仍然愿意无条件与我们同在，带领我们，使我们有生路？主，你是我们的神，你是我们的活神，你是带领我们不只是活着的神。主，谢谢你，你爱我们，你引导我们，你教导我们。主，你也为我们预备道路，你让我们现在活着，是要在将来再次见证荣耀你的名。主啊，你让我们现在活着，就是在现在见证每一天你所赏赐的恩典。主，你让我们现在活着，就是因为在永恒里面，你已经邀请我们与你同享宴席，享受那亲密的关系。主，我们要来到你的面前，我们要恳求你帮助我们更多认识你。主，我们更多认识你，我们才知道原来爱中就有真理。我们的更多认识你，我们才知道在真理中原来就有爱。主，谢谢你与我们同在，带领我们活在你的应许里面，活在与你的关系里面。因为主，你是我们的丈夫，我们是你的心腹。我们向你献上感谢，祷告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我们在婚礼的过程当中，我们常常在带领新人做誓约的时候，常常就会提到说，无论好坏，环境如何改变，或富足，或是贫穷，或疾病，或是健康，直到死亡，我们都能够持守，但是直到死亡才能够将我们来分离。那这个承诺其实是当人一方去世的时候自动就解除，但是这里在讲到说，这位丈夫是永恒的，他的爱是直到永远的。所以小姐，当你觉得他撇弃你的时候，当你觉得他好像不理你的时候，你要切记这一点，就是神永不离弃我们，其实是人离弃了神。保罗也曾说，他早已肯定告诉我们，在世上没有任何的这样的一个事情可以叫我们跟基督的爱来隔绝。弟兄姐妹，我们来看这段的经文，一起来念来。因为我深信，无论是时是生是天使是掌权的，是有能的，是现在的事，是将来的事，是高处的，是低处的，是别的受造之物，都不能叫我们与神的爱隔绝。这爱是在我们的主基督耶稣里的。耶和华对我说：“你再去爱一个淫妇，就是他情人所爱的，好像以色列人虽然偏向别神，喜爱葡萄饼，耶和华还是爱他们。”我们看到世上好多的国家，就好像以色列的国家，他们行耶和华眼中看为恶的事，就好像这淫妇背离了她的丈夫。但是这位深深爱他妻子的耶和华，这位上帝，他深深的爱着我们，不管我们的国家如何背离，我们的领导者如何带领百姓去拜偶像，他还是不离弃我们，他还是施下他的救恩。所以弟兄姐妹，我们要为这个国家来祷告，特别在这样的一个急难的过程当中，是不是求对了神，对象是对的，我们恳求神来怜悯，
透过教会，透过这样的一个世代网络的宣教，来帮助我们的弟兄姐妹，我们的国家的子民，知道要回转归向这位上帝。我们要在国家危难的时候，我们要来认罪悔改，我们要来敬畏这位神。趁着我们可以有气息的时候，我们来寻求他。我们也要为了在这疫情当中的恩典我们透过外交，我们最近这个日本又要捐赠我们113万这样的一个疫苗。我们今天的购的 AZ 疫苗陆续到货。我们恳求神施恩给我们足够的这些的疫苗，来帮助我们可以很快的有50% 以上的这样的一个施打，才能够渐渐的保护我们，让我们出入能够平安。我们目标就是在7月12号能够解封。我们看这几天这2-3天20几例，但今天又稍微高一点30几例。那我们特别也为桃园来祷告就是在隔离当中就把这一些的阳性的验出来所以今天桃园有11例那市长也吓了一跳。我们继续为这个疫情来祷告，求神的平安来代替我们心中的恐惧，让执政者有智慧，特别唐凤在开发这样的一个疫苗施打的 APP， 来帮助能够很快的有效果实用。我们也为了这些防疫人员这些护理人员他们的体力，我们看到各界发出他们的爱心，来赠送这些的物资来为他们的鼓励。我们要透过这样祷告来祝福这些的防疫人员，这些护理人员。特别我们为了这些的确诊的家庭来得医治祷告。我们看到好多今天的新闻，好多这些夫妇同时确诊丧失了他们的生命。有一个家庭甚至只剩下长子。我们恳求神来怜悯这些失丧的家庭，让这些失去亲人的人，他们在忧伤当中也能够得着安慰。我们为了疫情冲击了我们的经济，可不可以微解封或者真的降级？这都是关乎我们的工作、经济，还有很多开店，我们看到很多陆续都倒闭了。我们恳求神，我们弟兄姐妹站在破口当中，我们一起来为这个国家来守望吧，让执政掌权的他们有智慧，让在野的也不要太多的口水。我们恳求神来帮助我们有足够的资源，我们开口同声来祷告。弟兄姐妹，我们开口来祝福这块土地，祝福这个国家，祝福我们的百姓。你是万主之主，主在这个国家，在我们还是不幸的时候，主你就定义要来拯救，来爱我们。台湾是透过宣教士，主你兴起你的儿女们，主当我们成为你的儿女们，我们就是要举起手来，站在破口，我们要举起手来为这些我们所看到来祷告。主特别是这个国家，不管是在内政或外交，我们这个国家让我们的百姓能够回转归向你，弃绝这些偶像，知道你是真神，知道你是医治者，我们恳求你，主你知道你是供应者，我们恳求你，也在这一些资源、足够疫苗的，有许多的人世上，许多的人，主他们没有了经济的能力，主他们没有办法，主生存下去，主他们在这些受到中共的拦阻，不会受到中国的阻碍。主啊，我们恳求你施恩赐福，帮助我们弟兄姐妹起来站在破口来祷告。主啊，我们为着这些的护理人员来祷告。主啊，当他们在第一线的时候，主啊，你就台湾的福音的主，你
你的保护的手来护卫着他们。主，我们仰望你，也为这些医护人员，主，特别是让我们的家庭不会受到这样的一个疫情的冲击，影响到我们的经济。不管是政党在野党，将全国上下一致。主啊，我们的目标是同心合意、团结，来对抗这看不见跟看得见的这一些的疫情、这一些的敌人。愿你来施恩赐福在我们当中，求神你来医治这块土地。主，我们仰望你，让我们远离我们的恶。谢谢主。爱我们的主，我们同心来到你的面前。主啊，虽然我们面对了严峻的疫情，分割了我们弟兄姐妹之间所肢体的关系，但是我们不能够来到你的面前一同聚集来敬拜你。但是我们相信这一切都不能叫我们与上帝的爱隔绝，因为我们深信，无论是死是生，是天使，是掌权的，是有能的，是现在的事，是将来的事，是高处的，是低处的，都不能叫我们与上帝的爱隔绝。我们谢谢你，借着网络科技以及同工们的服事，让我们可以在各个角落当中得到上帝的保守，让我们的心灵可以一起来敬拜你，一起来听上帝的话语。我们谢谢你，主，在我们面对这个未知的病毒在全球所带来的疫情当中，主，我们仍然要再一次来数算你的恩典。主，虽然我们的台湾在国际处境上是这样子的艰难，主，但是因着你的保守，在疫情当中我们依然可以突破外交的困境。主，在美国在日本这些友邦的协助之下，我们获得疫苗的援助，这一切将要帮助我们的疫情可以得到很好的解决。所以求主你来帮助我们的所有的台湾的医疗环境，主，各样的物资主都能够充足，在这当中让我们能够很快的来面对疫情，能够得到舒缓。主，在这个让我们会感到无比恐惧的疫情当中，我们要求你来保守我们，学习用上帝的平安来代替恐惧，使我们不至于因为疫情而惧怕，让我们意志消沉，让我们不再抱怨，让我们不封闭自己。我们是要借着弟兄姐妹彼此的服事，彼此的相爱，互相代祷，共同激励。我们要在主里一起成长，来数算上帝在我们当中所施下的丰富恩典。我们要同心在这里为着执政掌权者来祷告，无论是中央或者是地方的防疫人员，主，各个主政的人员，主，让他们有智慧来面对各样的挑战。主要面对的是无形的病毒的挑战，也要面对环境的挑战，面对人与人的害怕，人与人的猜忌以及不信任，这一切的挑战。主，让我们来克服这一切的困难，让我们来突破困境，突破疫情。主要帮助我们所有的医护人员，在这一波的疫情当中，主，坚守他们的岗位，主，让他们有好的体力来面对病毒所带来的各样的困境。主，帮助我们，让我们的医疗以及所有的设备各样的量能都能够充足，能够不至于有各样的破口来面对这一波的挑战。主，在这一波疫情当中，有许多人因为这样子而确诊，或者是他们的家庭有失丧者。主要求主你来安慰他们，来保守这些家庭。主，虽然我们每个人都有身体软弱的肢体，但是我们要借着弟兄姐妹的爱心跟关怀帮助，让我们体会到在主里是一个大家庭。主，让我们更多的关心这些失丧者，更多关心这些确诊者，帮助我们，让我们的社会能够充满温暖以及爱。主，在这疫情当中，有不少的商家以及人民经济生活受到冲击。主要求主来帮助他们，也知道如何来面对这样的困境。主，让我们的疫情能尽快的舒缓，让经济能够得到复苏，也帮助这些商家在疫情当中仍然可以借着创意来开创另一波的商机。在这一波疫情当中，主，我们也看到人们会更需要心灵的帮助，
在这当中，我们求你来兴起基督徒，成为祷告的勇士，站在破口当中来守望祷告。主，在越是艰难的疫情当中，我们的祷告要更加的踊跃。我们要借着彼此的代祷，互相的关爱，让我们从神来得能力，让我们从主来得力量。主帮助我们将福音来传到各地，也传到每一个人的心中。谢谢你听我们的祷告，我们这样祈求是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们。我们感谢凯恩长老在线上带领我们回应的祷告。弟兄姐妹，我们看到很多的经文刚才读的我们知道神是我们的属灵的丈夫，他看顾他的子民，他是全能的，他也是呼召我们，然后好像我们离弃他，但是他还是爱我们，他也要将这些的恩典慈爱来赏赐给我们。那他这里讲到说，我离弃你不过片时，却要施大恩将你收回。这样的爱就好像我们背离他还是怜悯。所以弟兄姐妹，不管我们是怎样的人，神都看顾我们，只要我们回转归向他，没有什么可以让我们跟神的爱来隔绝。我要邀请大家来为肢体来祷告，包括你自己的需要。弟兄姐妹，我们来先看这段的经文来。你必不再称为撇弃的，你的地也不再称为荒凉的，你却要称为我所喜悦的。你的地也必称为有夫之妇，因为耶和华喜悦你，你的地也必归他。少年人怎样娶处你，你的众民也要照样娶你。新郎怎样喜悦新妇，你的神也要照样喜悦你。他如此爱我们，深爱着我们，愿意为我们付上代价。所以弟兄姐妹，我们可以坦然无惧地来到神的面前，因为耶稣已经为我们来付上代价，作为挽回祭哦。所以让我们可以坦然无惧来到神的施恩面前，大大张口，他必大大充满。我们要为了教会在疫情的当中，弟兄姐妹的灵命更新，能够成为社区，成为我们所居住的邻居的一个福音的出口，成为他施恩的管道。我们也透过线上的礼拜，透过线上的小组，我们也透过线上的祷告会，我们也透过线上的这些儿童的聚会，恳求主来透过这一些的管道，没有阻隔的，可以进到每一个家庭，甚至跨越这个城市。我们恳求主来帮助，让弟兄姐妹透过肢体互相的代祷，能够扶持。我听这些在线上的这些年长者他们就分享，哎呀，我打疫苗怎样的，有没有什么样的副作用？所以在小组当中，他们就会彼此来祷告，彼此来祝福。有的说感谢主，我要打疫苗的时候我就先祷告就还好像没有什么样的副作用。我们说感谢主，让我们身心灵可以健壮那过来也慢慢在开放50-60岁的那我们恳求在这波的疫情当中，在3级的警戒当中家庭的亲子关系的这样的一个亲密不会因为每一天相处在一起就会被破坏。我们可能透过这一段的难关能够度过，让经济，让彼此之间的关系在家共学，一同学习。我们恳求主赐给这些家长有耐心、有爱心能够容忍这些孩子可能有时候没有办法控制。我们恳求神在青年特别是这一段刚毕业的，他们知道在疫情当中，依然神为他们开道路，为他们在沙漠开江河，积极的能够让他们自我提升自己的能力，学习，让他们所做能够荣耀神，使人得益处。我们也为着
我们最近从礼拜一开始今天也是第3天的线上阿卡佩这样夏令营进行的顺利。我也看到很多这些年轻人我们牧者都在线上，也看到这些孩子他们家长在旁边帮助他们。那有时候有看到这些小朋友比家长还会操作那老师也都很用心，这些的辅导这些的年轻人都很用心，他们一直在进步。那牧师也在今天在线上也都鼓励他们，祝福他们。所以弟兄姐妹，我也邀请你们为他们来祷告我们一直到7月底，我们有这样的线上2期的阿卡佩夏令营用你的口来祝福神的能力、智慧充满在他们身上。我们也为了将要面对考试的这一些的学生来祷告不会受到疫情的影响。那在这段暑假的期间，也能够有自学自律的规划、自主的生活。我们开口同声来为这几项来祷告，愿主来施恩赐福，让我们弟兄姐妹身心灵健壮，灵魂体兴盛。开口同声来祷告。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你，主啊，你就是我们教会的头，主啊，我们因着主你爱我们，主啊，使我们互为肢体，主啊，我们那个软弱的，主啊，你就是要我们彼此来扶持，主啊，那不够体面的，主啊，你就要我们能够来帮助，主啊，我们谢谢你，主啊，在教会当中现在一起，主我们没办法见面，主啊，我们不知道彼此之间发生了什么事，但是唯有你，主啊，唯有你知道，主啊，你也透过网络，主啊，就是无限的看不见的，就像主你是看不见的主，但是你却把我们网住了，主啊，这些网络就像主你的爱网，主啊，你把我们从这礼拜的小组主，谢谢你，让我们在彼此间透过线上的小组，能够彼此扶持，能够彼此来帮助，也看见这些家庭的需要，也让他们透过教会的祝福，让他们在经济、在食物上也能够得到供给。所以我们恳求你兴起一些年轻人特别在这样的疫情当中，我们透过线上的阿卡佩这样的营会是第一次的尝试，但是我看到神你做奇妙的工，你要帮助让这些年轻人更有创意，更有方法来帮助这些世代的年轻的这些儿童。谢谢主，谢谢主，恳求你施恩赐福。阮伫天的爸，阮要为教会兄弟姊妹灵命的更新来向你来祈祷，求你互教会当成做社区福音的出口。一个疫情下骹，也袂当断绝天父你对阮的疼，并求主伫教会线上礼拜甲小组上会当向兄弟会当共得到牧养，并且火热的服侍助力，互教会肢体间会当互相的扶持。伫咧主疫苗之后，会当无副作用，和大家心心灵会当健壮。兄弟伫咧家庭的亲子关系会当亲密，共同防疫的时阵会当度过这个经济的难关。学生伫咧厝的学习会当有效能，就学甲就业的青年会当有方向，因会当全力以赴，会当迎神迎人。求主保守你今年的现象。线上的阿哥贝夏令营会当进行顺序，得到这个世代的儿童甲青少年的心，会当互伊的心归向主你，并为今年准备大学考试的这学生，求主你稳定因的心，专心来预备这个考试。无考试的学生会当伫咧暑假的时阵，会当有自学甲自立的生活。即马将阮兄弟做望，会当交托伫主的手中，求主你保守看顾，奉主耶稣的名求，阿门。阿门。我们感谢明文执事在线上来做回应的祷告。弟兄姐妹，我们要一起来宣告，在圣经里面好多这些经文里面神的应许，我们要不住的宣告，不住的赞美，不住的祷告，感谢。我们要为着为你自己还有教会能够持守在神的忠实里面来做祷告，让我们不要成为那背离神的那个淫妇。
我们一起来读耶利米书3章，我们一起来。耶和华说：被盗的儿女啊，回来吧，因为我做你们的丈夫，并且我必将你们从一城取一人，从一族取2人，带到锡安。以色列家，你们向我行诡诈，真像妻子行诡诈，离开她丈夫一样。这是耶和华说的。切记，神为你而祭血这个在出埃及第5章里面提到，我们一起来念来。他们素常做砖的树木，你们仍旧向他们要，一点不可减少，因为他们是懒惰的，所以呼求说：容我们去祭祀我们的神。你们要把更重的功夫加在这些人身上，叫他们劳碌，不听虚谎的言语。督工的和官长出来对百姓说：法老这样说，我不给你们草，不可敬拜别神，因为耶和华是祭邪的神，名为祭邪者。好，我们知道神是祭邪的，那我们也要认识因神对你的热爱的爱而欢呼。他怎么样热爱我们？我们一起来宣告说：求你将我放在你心上如印记，戴在你臂上如戳记，因为爱情如死之坚强，其恨如阴间之残忍。所发的电光是火焰的电光，是耶和华的烈焰。爱情众水不能熄灭，大水也不能淹没。若有人拿家中所有的财宝要换爱情，就全被藐视。我们作为教会的一份子你怎么样回应耶稣对你的爱？我们要看以弗所书，一起来。你们做丈夫的要爱你们的妻子，正如基督爱教会，为教会舍己。要用水借着道把教会洗净，成为圣洁，可以献给自己，作为荣耀的教会。毫无玷污、皱纹等类的病，乃是圣洁没有瑕疵的。丈夫也当照样爱妻子，如同爱自己的身子。爱妻子便是爱自己了。从来没有人恨恶自己的身子，总要保养顾惜，正像基督待教会一样。因我们是他身上的肢体。感谢主，我们要透过这些的应许的宣告，让我们知道如何爱我们当中所爱的人。我们要成为那所爱的，来爱我们周遭的人，就要像神如何爱我们，他如何深爱着我们，我们如何爱着我们弟兄姐妹我们彼此相爱，神就在我们当中，众人就认出我们是主的门徒了。弟兄姐妹，我邀请你一起站立，我们要用这首诗歌来回应神的爱，他的应许是直到永恒的你的宝血为我而流，每个心房为我成熟，恩典如海，四面环绕。失望羞愧时，你仍拥抱着我。主耶稣，你永远如此深爱着我。十架上钉痕的手告诉我，你永不放弃我。主耶稣，你永远如此深爱着我。无
无论是生命或是我，痛苦、患难、逼迫，都不能叫我与你爱隔绝。弟兄姐妹，我邀请你一起来唱这首诗歌。你的宝血为我而流，每个心房为我承受，恩典如海，四面环绕，失望羞愧时，你仍拥抱着我，主耶稣。深爱着我，十架上约翰的手告诉我，你永不放弃我，主耶稣，你永远如此深爱着我，无论是生命或是我，困苦、患难、逼迫，都不能叫我与你爱隔绝。上帝看的手告诉我，你永不放弃我，主耶稣，你永远如此深爱着我，无论是生命或是我，痛苦、患难、逼迫，都不能叫我与你爱隔绝，不论是生命或是我。无论是生命或是我，痛苦、患难、逼迫，都不能叫我与你爱隔绝。是的，主，任何的事物都不能叫我们与神的爱隔绝。阿们。因为你定义要拯救我们，定义要医治我们。主啊，你已经为我们付上代价，在十字架上流出你每一滴的宝血，就是要把我们赎回，把我们带回到神圣的宝座面前。主啊，我们向你的祈求，向你的赞美祷告，求你自己来悦纳，求你自己来垂听。垂听你教会的祷告，兴起你的教会成为这世代的祝福。主啊，兴起我们每一个家庭成为社区的祝福。主啊，兴起我们每一个人在我们的工作岗位上成为我们所接触人的一个祝福。谢谢主，让我们的祷告能够看见你的荣耀，让我们的祷告能够看见你的供应，让我们祷告能够看见你的医治，让我们的祷告能够让我们看见属天的盼望。谢谢主，垂听我们的祷告，都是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们。感谢主，我们拍掌将荣耀归给我们主。哈利路亚！愿上帝与你同在，愿上帝赐你平安。愿我们早日能够降级，能够恢复正常生活。我们下次再见，弟兄姐妹，平安。